先给它一个轻微的一个推拿，然后一个牵引，你可以使这个后边这个肌肉群放松。你注意看我的这个手啊，这两个手吧平行于这个面颊是平行的，然后让它侧转。侧转以后，这个手吧可以定在这个就是错位的这个关节这个位置，关节处这个位置，然后这个手让它用一个内收内带，然后往前推这个下颌，这个是观察我这个手看，哎，这个往内带，这个往前推，哎，对，放松。给推到这里边，这种手法是比较安全的一种手法。然后再摸摸后边看正不正。那么调这个下颈段的话，还有一种特殊的手法，这是对自己功能的一个手法，就是这个就是仰头摇正，找到这个偏边的这个关节，这个可以放在关节头上，也可以放在这个棘突上，侧转，然后轻轻的一摆，放松，对，对。颈椎的手法基本上就是这种，好了。